我终于还是拿起了我的 AK，今天的必杀18个，好吧。我接受你们这些冷嘲热讽，好吧，很无情的他们。我直接下把白药给你玩。呀，干什么用？这一别，从此就当做是个过路人，好吧，真的是，在我生命中走过一遭就好了。呀，兄弟，你是真的骚，说实话。你这是在变相夸我们，那我也是可以虚心接受一下的。嗯，